听我们讲过去的事情，烦不烦？不会啊。要是让你听我小时候的事情，你会觉得烦吗？什么都行，就是没人跟我说。一会儿你收拾完，我送你过去。你不是要回学校吗？先送你。要是没有赶上火车的话，那就改另一班好了。那我现在就去收拾。如果午饭前能收拾完的话，你就先送我到酒店，然后再去火车站，就来得及。去吧。那什么，姐你慢慢收拾啊。然后我不想见到我哥，等他走了我再去看你啊。哎呦，有点饿了，我去吃饭啊，我就不等你们俩了啊。啊，没你没洗漱呢，你穿这个。杨哥，他们说是来找你。我们路过，就想找你吃个早午饭。你们聊，你们聊。大家坐吧。哎，给我也弄一杯呗。昨天晚上一宿没睡，我要去补觉了。
你们自己招待自己。起床气吧。他们什么时候走啊？我们会先走。我不敢出去，觉得尬。我让他们去洗手间，你出门，他们再出来。别，那以后更没法见面了。我家里没什么人，父母走得比较早，有一个弟弟小我6岁，但去年已经结婚了。这么早就结婚了？嗯，我们父母走那年，我把他过继给了一个亲戚，那家人没有孩子，对我弟就像亲儿子。他去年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了他一笔钱，他也给我退回来了。应该是不想麻烦我吧。你弟弟好懂事儿。所以我这里就是家底比较薄，没有什么负担。怎么又像在相亲？还介绍家庭背景？你要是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，随时问。没有什么想问的。走了。啊？那个，晚安。嗯，晚安。
我还以为你回去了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